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呢个好富有大自然嘅 feel 嘅挂闸米，嚟到呢个爬山，大家睇下我哋嘅师傅个个都流晒大汗，就为咗请我哋上去。但系好不幸嘅，我试咗我都上唔到，所以我哋唯有等下一场啦。多谢收睇，拜拜。校园的门外有一个女孩，在那里徘徊，像是在等待。你脸有点晒，才慢慢走来。My name is Maria. I just come from Indonesia. Yeah, this is my first time in Malaysia and first time welcome. Let's go. Okay. 我就是在期待着一份爱，永远的烙印在我的心海。就这样被依赖。又是我啊！你看，大家都千辛万苦，怎么上去哦？等一下，听说总要去trekking啊，圆我，我好怕，老板，我好怕。再见，再见。领带有点歪，人还有点坏，但你这句说这才是最帅。我头甩一甩，不顾家无奈，看世界受你无情的虐待。你做的 apple pie， 猜一猜，我的一生就要 say goodbye。我就是在期待着一份爱，永远的烙印在我的心海。就这样被依赖又被打败。这只是幸福的未来，全世界唯一和你的关怀，我以为生命就变得精彩，所以这世界别感到意外，因为你就是我的爱。我们下面见。Thank you.